老板坐久了对身体不好，起来我带你活动一下。干啥？去哪儿活动？就在这活动，干啥子？再往前站一点，那活动不开。又长接下来我说什么你做什么。你双手五指交叉，这样吗？掌心朝下，不要动了。我没动。左脚翘起来，往后，对。然后保持现在的动作，然后看你的左脚。かわいい